腹腔镜的手术伫国内目前已经真普遍，不过对着偏乡的患者，就比较较无机会会用的选择。卫福部台南病院新化分院去年底为了帮助患者就近照顾的考量，特别向中医借来腹腔镜的设备，并且完成第一层的腹腔镜胆囊切除术，一直到今年3月，至少完成4户的案例，为山区的患者提供新的选择。这个病人呢、他本身是患有失智症，那其实人不是很清醒，那在家里其实大部分时间都处于卧床的状况。那手术的话，如果以传统方式来进行，对这个病人来说，就是伤口会比较大，他手术后的复原时间会需要比较久。那再加上他本身因为长期卧床的关系，体力一定比较不好，所以你如果住院时间久，恢复时间比较慢的话，那在住院过程中也比较容易发生合并说有肺炎等等这些并发症的问题。那这病人因为用了腹腔镜手术之后，他大概术后1个礼拜以内就可以顺利出院了。那也没有发生说一些因为躺床躺太久造成的肺炎这种并发症出现。腹腔镜的手术甲传统手术比较起来，因为空喙小、复原紧，而且嘛用的缩短大院的工数。不过一寡医材必须要自费。为了提供偏远地区完善的医疗服务，目前该设备嘛由中医来添购，希望会用提升当地医疗的品质甲照护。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